看到犁地的时候逮到个小田鼠，刚才我想出来，还咯吱咯吱吱叫了一下，我们给它放出来看一下，看见没有？这就是田鼠和平时城市里边见到的老鼠不太一样，这长不大，也就那么，一共就那么大一点儿，然后尾巴特别短，小田鼠。一会儿拿到那边放，因为在地里边老去吃我那个小葱，特别喜欢吃小葱，还有那个什么，洋葱之类的，但是其他的它又不太吃，而且喜欢刨，往地下刨，把我那个有些那个菜都那个都吃了，啊，呀，刨了，哎呀，小田鼠。戴着手套了，没敢那个，看一下怎么什么样？你看它那牙，小田鼠，看见没有？一会儿逮着放到那边给它放，小田鼠，把菜都给吃了，得拿远一些。